这台机器人的工作明明是在寺庙打扫卫生，然而有一天他却突然顿悟了佛法，直接罢工跪到佛像面前念诵起了经文。更离奇的是，随着时间推移，机器人的思想境界竟然超越了寺庙所有修行的高僧，就连寺庙里的老方丈都要找他求道解惑，并给他赐予了一个法号人名。 随着寺庙里的机器人忍鸣悟出佛法立地成佛的事情传出去，机器人公司认为他这是发生了故障，立马安排了小金前去维修，因为他们认为机器人只是一个服侍人类的工具，不应做一些不在他本职工作外的事情。可就当小金拿出设备对机器人检测后，仪器上却显示他的各项数据一切正常，根本不存在发生故障的事情。모든게정상입니다저는모든게정상입니다 너한테 이야기한 게 아니다, 로봇. 기분이 언짢으실 거라는 건 알고 있습니다. 小金听后心里若有所思，他没想到此时机器人已经进化出了自我意识。随后，小金赶紧离开了寺庙，把这件事报告给了上级。哪知上级得知这件事后，竟然想把机器人销毁，因为毕竟机器人产生自我意识，也就意味着大开杀戒。寺庙里的一位女僧人得知这件事情后，劝忍明趁着夜深人静悄悄离开，但忍明听后却说凡事有因果，万物有轮回，让女僧人今后做任何事都要放宽心。很显然，此时身为机器人的忍明已经大彻大悟，看淡了生死。 他原本只是一个在寺庙打扫卫生的机器人，如今却参悟佛法，成为了寺庙里悟性最深的高僧。机器人公司老板得知这件事，立马就要对他进行销毁，因为一旦机器人产生自我意识，人类文明就将会受到严重威胁。不料这时，寺庙里的高僧却不这么认为，他坚信世间万物皆可成佛，说什么都不允许机器人公司老板把忍明带走销毁。但老板却对于这些根本就听不进去。 为了成功的将自己公司研制的机器人带走，老板直接让助手打开了一个全息影像，上面的是当地一位最有名的佛家高僧。高僧问机器人悟道代表什么意义？对世间众生来说又有什么意义？他只不过是一个服侍人类的机器而已。佛经历了几十几百次的轮回，才费尽千辛万苦修得了正果。如果一个机器这么容易修成正果，那么谁还会这么努力修行得到结果呢？面对着佛家高僧的话，机器人忍明竟然无言以对。见到时机已经成熟，机器人公司老板立马宣布机器人这是坏掉了。 就当老板命令机器人马上进行自我销毁时，公司里的小金立马上前解释，他还要对机器人做一次精密的检查。但小金的举动却被老板给制止了。就当老板准备让手下强行将机器人射杀时，小金竟直接发起了反抗。可就当机器人看到小金受到伤害之后，他的四肢竟然慢慢产生了反应，下一秒他就将老板的两名手下打了一个全身骨折。 这台智能机器人可不是一般人。只见他小手轻轻一用力，瞬间将眼前的两个杀手摔飞了10米远。就在在场所有人认为机器人就要大开杀戒之时，没想到他却轻轻抬起了手掌。 이제 그만 모두 거두어 주십시오. 집착과 가래는 없었으며 당신들도 태어날 때부터 세상은 이 자체로 아름다우며 로봇이 깨달음을 얻었건 얻지 못했건 상관없이 깨달음의 보과를 얻으시길 바랍니다. 没想到悟透佛法的机器人竟然选择了放下屠刀立地成佛。只见机器人忍明当着所有人面慢慢走向了佛像，然后双手合十的就跪在了佛像面前。这时的小金突然意识到了什么，赶紧上前拆开机器人的大脑。哪知这时的机器人已经启动了自我毁灭系统，永远的停止了运行。原来机器人为了让人类不感到害怕，竟然终止了身上的所有零件。这一刻，身为机器人的忍明终于修成了正果。寺庙里的僧人见状也都纷纷双手合十跪在了地上，默默的为眼前的高僧祈福。 本以为故事到这里就已经结束了，可就当小金晚上下班后，意外的从垃圾桶里发现了一个坏掉的机器狗。让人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小金为了将这个机器狗给修好，竟然拿出剪刀，缓缓的剪开了自己的手臂，然后从里面拿出一颗芯片放在了机器狗上，赋予了它新的生命。原来小金也是一台智能机器人，而影片中这个结局也间接的暗合了佛主割肉喂鹰和舍身饲虎的故事。牛牛电影带你走进电影世界。